为什么说人类可能永远孤独于宇宙？在无数个星光闪烁的夜晚，当人类仰望星空时，总会产生一个永恒的疑问：宇宙中是否存在着其他智慧生命？这个问题的答案可能比我们想象的更加复杂，也更加令人不安。宇宙已经走过了138亿年的漫长岁月，而人类文明从诞生至今不过数千年，即使从人类开始发射无线电信号算起，也不过短短100多年。在宇宙的时间尺度上，这连一眨眼都算不上。想象一下，在5亿年前的银河系某个角落，一个外星文明可能已经达到了科技的巅峰，他们建造了环绕恒星的戴森球，改造了整个物种的基因，甚至掌握了星际旅行的奥秘。但那时地球还处于寒武纪，最复杂的生物不过是海洋中的三叶虫。等到人类终于进化出智慧，学会仰望星空时，那个辉煌的文明可能早已消亡，或许毁于超新星爆发，或许亡于内部战争，又或许已经升维到更高的时空维度。这就是令人绝望的时间窗问题。两个文明要在浩瀚宇宙中相遇，不仅需要在空间上接近，更需要在时间上重叠。考虑到宇宙的年龄和文明可能存在的时间跨度，这种重叠的概率微乎其微。更令人细思极恐的是，相反的情况，也许在人类灭绝数亿年后，银河系的另一端会诞生一个辉煌的星际文明。当他们某天来到太阳系，只会发现一颗死气沉沉的蓝色星球，上面除了些许碳基沉积物外，空无一物。他们永远不会知道，这里曾经存在过会思考、会做梦、会仰望星空的生物。即使时间窗的问题能够奇迹般的解决，人类还要面对另一个更加现实的障碍——距离。宇宙的广阔程度超出了常人的想象。如果我们将太阳缩小到一个足球场大小，那么距离我们最近的半人马座阿尔法星就在约6000公里之外。这相当于要从北京的一个足球场徒步走到乌鲁木齐的另一个足球场。而人类目前最快的航天器，其速度在这个尺度下甚至比蜗牛爬行还要慢上无数倍。有人可能会寄希望于光速，确实光速很快，但在宇宙的尺度下依然显得力不从心。光从最近的恒星传到地球需要 4.3 年，而从银河系的一端到另一端则需要10万年。这意味着，即便有一个文明正在向地球发送信号，等我们收到时，发送这个信号的文明可能早已不复存在。而且电磁信号会随着距离衰减，等传到我们这里时，可能已经微弱到与宇宙背景辐射无法区分。更现实的是，人类目前的探测能力实际上极为有限。旅行者1号探测器飞行了40多年，才刚刚越过太阳系的边缘。按照这个速度，要到达最近的恒星系统需要7万年的时间。7万年，这正是智人走出非洲至今的整个历程。大过滤器假说可能是最让人寝食难安的理论。该理论认为，从无机物到星际文明的发展道路上，存在着一个或多个几乎无法逾越的关卡。这些过滤器会淘汰绝大多数试图跨越的文明。令人不安的是，我们不知道这个过滤器究竟在何处，它可能在我们身后。比如从无机物到有机物，从单细胞到多细胞，从简单生命到智慧生命的飞跃。地球生命用了30多亿年才完成从单细胞到多细胞的进化。如果这一步在宇宙中极为罕见，那么人类确实是中了宇宙彩票的幸运儿。但更可怕的是，大过滤器可能就在我们前方。每个文明发展到某个阶段时，都可能遇到无法克服的障碍，核战争、环境灾难、人工智能叛乱，或是其他我们尚未知晓的威胁。回顾历史，人类在古巴导弹危机时期，距离全球核战争可能只差一个人的理智决定。如果所有文明都会在科技发展到某个临界点时自我毁灭，那么这就能完美解释为什么我们找不到外星人，因为他们都没能活到能够进行星际通讯的阶段。刘慈欣在《三体》中提出的黑暗森林法则，虽然是一部科幻作品的概念，却指出了一个深刻的现实问题。在这个理论框架下，宇宙就像一片黑暗的森林，每个文明都是带枪的猎人。由于宇宙资源的有限性和文明之间的绝对猜疑，暴露自己的位置可能是致命的。想象一下，你在一片漆黑的森林中，突然听到远处传来声响，你无法判断对方是敌是友，但你知道对方也在同样的警惕着你。在这种情况下，
最安全的选择就是在对方可能构成威胁之前先发制人。将这个逻辑放大到宇宙尺度，就能理解为什么外星文明即使存在，也可能选择保持沉默。从这个角度看，人类持续向宇宙发射信号的行为，可能就像在黑暗森林中大声呼喊“我在这里”一样危险。我们如此热切地寻求宇宙邻居的回应，却不知道回应的可能不是友善的问候，而是毁灭的打击。人类寻找外星生命的方式，本质上都基于一个基本假设：外星生命与地球生命类似。我们寻找液态水，寻找适宜温度，寻找氧气大气层，寻找无线电信号。但这个假设本身可能就存在问题。地球生命是碳基的，需要水和特定的温度范围，但谁说生命一定要以这种形式存在？也许在某个气态巨行星的大气层中存在着以硅为基础的生命形式，也许在星际空间中存在着以电磁场形态存活的能量生命，也许有些文明已经发展到将意识上传到量子计算机中，生存在我们无法理解的维度里。这就像蚂蚁无法理解互联网一样，即使将服务器架设在蚁穴旁边，蚂蚁也只会将其当作一个奇怪的岩石结构。同理，宇宙中可能处处存在着智慧生命，只是它们的存在形式完全超出了人类的认知范围。我们就像盲人摸象，只能感知到真相的极小部分，却以为这就是全部。在众多可能性中，稀有地球假说可能是最令人感到孤独的。这个理论认为，地球能够孕育复杂生命是无数巧合叠加的结果，这种概率在宇宙中低到令人绝望。仔细想想地球的特殊性，它恰好位于宜居带，距离恒星不远不近，它有木星这样巨大的守护神在外围阻挡陨石撞击，它有月球这样巨大的卫星稳定自转轴，使气候保持稳定，它的恒星活动相对温和，不会用强烈的耀斑摧毁大气层。更重要的是地球自身的条件，板块运动调节着大气成分和温度，多次物种大灭绝事件在毁灭的同时也推动了进化，磁场的存在保护生命免受宇宙射线伤害。所有这些条件的完美组合，概率之低超乎想象。如果稀有地球假说是正确的，那么在可观测宇宙中，像地球这样能够孕育复杂生命的星球可能屈指可数。这样一来，我们找不到外星人的原因就很简单了，因为他们根本不存在，或者稀少到彼此永远无法接触。在探讨了所有可能性后，我们不得不面对一个根本性问题：如果人类真的是宇宙中唯一的智慧生命，或者少数智慧生命之一，那么我们的存在就有着非同寻常的意义。人类不仅是地球的产物，更可能是宇宙自我认识的工具。我们仰望星空的每一次思考，探索未知的每一次尝试，都是宇宙在通过我们认识自己。这团脆弱的意识之火可能是无尽黑暗中的唯一光亮。因此，人类肩负的责任远超我们通常的认知。我们不仅是为了自己的生存而奋斗，更是在为整个宇宙保存意识的火种。每一次环境破坏，每一次核武扩散，每一次可能引发文明崩溃的冒险，都不再只是人类自己的事物，而是关系到宇宙中意识存在与否的重大问题。宇宙的本质可能是永恒的沉默，但正是在这沉默中，人类的存在显得如此珍贵。我们能够思考这些宏大的问题，能够为星空的美丽而感动，能够一代代地追寻真理，这本身就是一个奇迹。当我们再次仰望星空时，或许应该改变问题的提法，不再问他们在哪里，而是问我们该如何珍惜这来之不易的存在。因为无论宇宙是拥挤还是空旷，无论我们是孤独还是陪伴，唯一确定的是，此刻在这里，我们拥有思考的能力，拥有感受的奇迹，拥有创造的可能。这团意识的火焰已经燃烧了数千年，而我们的责任就是让它继续燃烧下去，直到永远。因为在无尽的黑暗与寂静中，这可能是唯一的光亮，唯一的声音，唯一的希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本期视频可以帮忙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